那我们来用 Maxima 这个软体做除法。那假如我们就用刚才我们在黑板上面做的那个例子，先拿那个例子做第一个 x3次方加 x 平方加 x 加1，这个系数全是1的3次多项式我们用中文说吧，除以，因为这边的这个数学符号不好打，除以我们刚刚说除以 x 减1。像这样子的式子怎么做呢？其实很简单。那重点是我们要知道一些英文。英文呢，这个除法就是说除啦，除这个字的英文这我们现在学数学软体兼学英文除的这个英文动词，这要是一个动词，就是 divide，D-I-V-I-D-E。好，那等一下我们还要做因式分解，那就顺便在这里说好了。这个分解的英文是，它其实也是个动词，它可以当名词，也可以当动词。这个是当动词用 ，factor 就是分解，因式分解。那知道这两个字其实差不多了我们就来示范计算。我们要做除法的时候，就下这个指令 divide， 然后呢，在一对括号里面，在一对小括号里面用逗点，糟糕，用逗点隔开两个参数。第一个参数就是被除式，那就是譬如说 x3次方加 x 平方加 x 加1。逗点后面的第二个参数呢，你可以猜到，对不对？就是除式。所以就是 divide 后面给它两个式子，第一个式子是被除式，第二个式子是除式。然后按下 Shift Enter， 它就帮我们做除法。它出来的结果呢，也会用逗点隔开两个式子，大家都猜得出来吧？其实我们刚才已经看到结果了。第一个式子 x 平方加 2x 加3就是商，第二个逗点后面的第二个应该是式子，但是在我们现在这种状况，它会是一个数，那就是余数。根据余数定理，你也知道4其实就是把这个 x3次方加 x 平方加 x 加1带入 x等于1的那个计算结果。好啦，有了这个电脑的利器以后，我们就不需要做很简单的除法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来做复杂点的东西。我也想不出来多复杂的事啊。就比如说，我们就做个很烂的，就是把系数弄烂一点就好了嘛。1/7乘以 x4次方减掉这个。我也想不出太烂的东西，比如说，这个17/6再乘以 x 平方，3次方就叫它没有好了我懒得写了，所以后面就说3倍的 x， 然后再减6，好吧，随便了，这个就是被除式。那除式呢，其实我们可以做比较一般的除式，比如说 x 平方加 3x 加7，我可以说除式是二次式。虽然我们在这个课里面完全不需要做这种事，但是反正用电脑嘛，我们就随便做看看。我们就叫它按一个 Shift Center， 就叫它做除法。做除法的结果，你看这个还有点麻烦呢。这个商呢是119/17x 平方减51x 减1，余数呢它就不再是一个数了，它是一个一次多项式，它是119/738x 减658。好啦，你要不要相信他做的结果？我想你会相信啦。但是我们不妨用除法原理试试看，好不好？这有没有趣？除法原理试试看，但是我们要把这个多项式的相乘相加，最后想要让它展开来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除法原理的计算呢放在 expand， 我们已经学过这个指令的里面。那被除式就应该要等于商式乘以除式加上余式，对不对？记得这件事哈。所以我们的商式是多少呢？抄一下嘛，对不对？不会太麻烦的，17倍的 x 平方减51倍的 x 减8，整个除以119，整个除以119，对不起，这前面对，我前面已经加了括号了。好，然后这就是商要乘以刚刚说的除式，除式呢是 x 平方加3倍的 x 加7，其实我可以用剪贴的弄过来了，
但是没关系啦，就这样。然后还要加上这个余式，余式呢是括号738 x 减掉658，整个除以119。好，所以现在呢，各位看到我要做的是什么哈？到这里为止，这是商乘以原来除法里面的除式，也就是它，好，也就是它，然后加上余式，也就是它119分之738x 减658。这整个结果，我们来把它 expand， 把它展开，好，把它展开，看看这个结果会不会等于我们原来的被除式。其实当然会等于嘛，它就是1/7乘上 x4次方，有没有？然后6在这里，啊，负的6乘以 x 平方，有没有？在这里，好，然后加3x 减6，所以呢，我们等于是让同学知道怎么样用 Maxima 这个软体来做除法，而且我们用 Maxima 这个软体再验证一次我们在黑板上面说的除法原理。那么如果是整除的话，我们说这个其实它等于说这个除式就是一个因式，那么我们就会对这个被除式相当于做了一个，如果整除的话，那就相当于我们对被除式做了一个因式分解。其实因式分解刚刚我们说那个英文呢叫做 factor， 好 factor， 那我们就用黑板上做过的例子 x4次方减16，叫它做一个 factor， 做一个因式分解。我们看这个分解的结果，其实它分解的比较漂亮。如果同学可以背得出来所谓的差平方公式的话，那你其实也可以做得蛮漂亮。但是我暂时还没有希望同学背这么多东西，所以我刚才并没有跟同学这么说。但是电脑当然是聪明了，不是聪明了，它背很多东西，所以它知道差平方公式，所以它做因式分解做得很漂亮。刚才我们的除式就是它 x 减2，好，那其实我们会发现这个 x 减2是一个因式，但其实还有2个因式，一个是 x 加2，另外一个是 x 平方加4。那我们可不可以随便做一个多项式的因式分解呢？当然可以啊，顶多电脑就说告诉你说它不会再分解了。比如说刚才我们就剪贴下来，刚才我们做第一个除法的那个系数全是1的3次多项式，我们因式分解看看吧，看看电脑怎么说，叫它因式分解。好，这个是可以分解的。有一个因式是 x 加1，也就是说，其实它有一个根是-1，同学应该可以心算了。当 x 带入-1的时候，它就是-1正1，-1正1，两负两正加在一起是0，所以它有一个因式是 x 加1。那有没有不可分解的？一定有的。我现在可以背一个出来，一个很简单的不可分解的因式，大家都知道 x 平方加1。它的根是虚数的根，但是当我们说因式分解的时候，我们不会用虚数来做因式分解，我们一定做实数的因式分解。所以呢 ，x 平方加1就是不能再分解的，它就是不能再分解的一个多项式。当我们把一个不能分解的多项式叫 Maxima 来分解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五一十的把原来的多项式再写一遍给你看，那就是意思就是说它不可分解。那之前我们在黑板上说多项式除法，也就是说推论多项式的因式分解，其实就很像正整数的除法跟因数分解。所以事实上呢 ，Maxima 里面的这个 divide 除法的这个指令，其实也可以做正整数的除法。比如说，我们随便说吧，173除以16，随便我说这么一个例子，得到的商是10，余是13，这个很容易用除法原理来做一下验证，对不对？10是商乘以除数16等于160，加上余数13，当然就是173。那 factor 就是因数，如果后面 factor 的后面写的不是多项式，我给你它一个正整数的话，它自然就会做正整数的因数分解。比如说209，做了因数分解，它出来是11跟19，这里稍微有点空格，小心哈，这是2个数，11跟19。那心算一下，209的确是等于19乘以11，所以209不是质数，它有2个质因数，11跟19。那如果是质数的话怎么办呢？就跟不可分解的多项式一样，它就会一五一十的把这个数拿出来给我们看。比如说5，我也不记得了嘞，51是不是质数啊？我们试试看。哎呀，不是。那53是不是质数啊？对不起，打错字了。好，53叫它做正整数的分解，
他就不会做了，他就告诉你53，意思就是说53不能再分解，它就是一个指数。